这个躺在停尸台的小男孩本已经宣判了死亡，可却离奇的诈尸了。医生们急忙抢救，这个奇迹也让小胡子感到了好奇。经过他的了解，才知道这个男孩能活到现在实属不易，在此之前居然经历了好几次鬼门关。出生时因为母亲难产，紧急剖腹才幸免活了下来。16周大的时候，意外被头顶的吊灯砸到肋骨全部碎裂，甚至被毒蜘蛛、毒蜜蜂咬过，但这都不算什么。淘气的小家伙还被全身触电，差点烧焦了，甚至他连吃个饭都能食物中毒，在游乐园大声尖叫，因为缺氧居然停止了呼吸9分钟。为此，妈妈十分担心路易，认为他一定是被什么不好的东西缠上了。而路易一次次活了过来，就算是有9条命的猫，也已经用了8条了。然而9岁的他还是没能避免，直接被送到了停尸台。看着伤心的母亲小美，小胡子于心不忍，带着她进了病房。看着昏迷的路易，小美更加的伤心。她不明白为什么儿子总会遇到意外，难道真的被什么脏东西缠上了？而在这时，警察找上了门，说是路易的爸爸也失踪了，他们怀疑是他父亲给他制造了意外。小胡子对此嗤之以鼻，而小美这边找到了小胡子，询问路易的情况。看着美丽又伤心的小美，小胡子耐心地安慰着她，而小美对小胡子也说起了往事。原来路易并不是他父亲亲生的，在一次外出游玩时，路易父子意外遇到了父亲的前妻，父亲告诉他回去别告诉你妈妈，可没想到刚到家就被路易说露馅了，结果夫妻2人感情破裂，每天只剩下吵架。说起路易这次的意外，也是因为一点点小事，2人所吵架变成了动手，情急之下，父亲不小心失手，把路易推下了悬崖。看着伤心落泪的小美，小胡子内心十分想要保护这个女人，于是带她来到了邻居的派对，想让她换换心情。但看着小美被一群男人围着，小胡子有点后悔，越看越不爽。此后，他开始格外的照顾小美，居然允许她把路易的宠物一只小仓鼠带进特护病房。而关于这只小仓鼠，路易之前也和他的心理医生提过，他说养这只仓鼠我会好好照顾它，但同时对这只仓鼠他也有生死处置权。医生见此吓了一跳，小年纪的路易怎么会有如此的想法？另一边，小胡子和小美2人的感情日渐升温，看着眼前这个梨花带雨的美女，小胡子内心悸动了。就在他犹豫之时，小美居然主动的吻了上来。就在2人忘我的时候，小美睁开眼，居然看到了路易从病床上坐了起来。2人赶忙跑回病房，而路易只说了一句话，就再次晕了过去。随后小胡子对路易做了全面的检查，但却发现一切都在康复中。他怀疑是路易自己不愿意醒来，于是他守在路易的床前。深夜，小胡子听到背后有异动，于是走过去想看看，还看到了地上的脏水，还有一些海带和小螃蟹。走近一看，居然是一只怪物，吓得他大叫了一声，原来是做了个梦。紧接着，小胡子接到了小美的电话，他说收到了一封信，信中说让他远离小胡子，而署名居然是路易，这怎么可能？小胡子随后报了警，自己专家鉴定这是用非惯用手写的，也就意味着很可能是假的。而这时，警察提醒小胡子，你最好不要和小美走得太近了，这是为了你的安全着想。可小胡子依然控制不住自己，还是把小美安排在医院住下。可没过几天，正在值班的小胡子见到妻子居然来了，还带了一封信，信中一样的字迹，内容就是他和小美的那些事儿，并且警告他远离小美，而署名还是路易。警察再次对比字迹，确定是同一人所写。而路易的奶奶这时也过来了，警察告诉他，路易爸爸的尸体找到了，就在距离发现路易不远处的山洞中。经过法医的鉴定，判断他是挣扎了大概2周才去世。这天，值班的小胡子闹心的小睡了一会儿，醒来却被护士告知他刚刚梦游了，还写了一张处方，里面写的全是毒药，而服用人写的是小美。见此，小胡子赶紧报警，警方鉴定字迹居然和之前的2封信一样。小胡子大胆的猜测，这很可能是路易的意识控制着他写下的。于是他找到了路易之前的心理医生，也是著名的催眠大师。在他的帮助下，小胡子进入了路易的意识中，也发现了这场意外真正的原因。在心理医生的帮助下，小胡子进入了路易的意识。医生问道，那天究竟发生了什么？进入路易意识的小胡子缓缓说道，自己9岁生日那天，一家人正在野餐，小美此时拿出了一罐有毒的糖果让路易吃，爸爸赶忙阻止，还让小美也吃一颗。为此2人发生了争吵，小美把路易拉到了悬崖边，好在爸爸及时将路易拉回。紧接着2人再次激烈争吵，爸爸问小美为什么总是想要伤害路易，而情绪激动的小美一把将爸爸推下悬崖。目睹这一切的路易吓得不知所措，看着小美慢慢走向自己，路易却自己向后走下了悬崖。而这时，路易的心跳忽然停止，众人急忙抢救。在玻璃外面的小美看着这一切，也回想起了自己做的那些可怕的事，用注射器往糖果下毒，把已经滋生细菌的肉汤倒入食物内，甚至拉开电闸制造了电击事故，包括小时候的吊灯也是他的手笔。幸运的路易再一次被救了回来，而小美也为关键
进了精神病院。心理医生告诉小胡子，小美的这种病叫做代理孟乔森综合症，意思大概就是通过伪装自己有病，甚至伤害其他人，以取得同情的心理疾病，多数是母亲对孩子的虐待形式，而小胡子也必须为他做的事情承担后果，毕竟小美已经有了他的孩子。最终，路易在没有血缘关系的奶奶照顾下缓缓醒来，而这第9次的意外也告诉了他不会再有下一次的意外了。有的时候我们看到的未必就是真实的，就像路易的母亲小美，她美丽而脆弱，但实际上她并不是这个样子。所有的事情都不要轻易的下结论，要认真细心的去发现，也许答案就是另一种。